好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吼！真久阁无甲各位介绍我诶物件，今日阁来甲各位介绍吼。今天要跟我们介绍的呢，是这一款作为一个2000年由 Benesto 眼镜社吼这间精品玩具厂所推出的一个商品哦。这个东西现在在台湾不太好找了，不过如果你真的有兴趣的话呢，自己再上网找看看啦吼，应该是还有机会啦，名字打对的话，应该还找得到哦。作为一个精品系列装饰所贩售的这个商品哦，机器人大战系列的一个变形机器人哦。那这款恐巴 Terror B 呢，我在之前的影片呢有跟各位介绍过了，然后当然这支影片的连接点呢，我会再放上去给各位再看一次哦。那这次要介绍是这一款哦 RX782 哦，作为一个钢弹一年的战争的一个当家主角阿姆洛基的哈一个钢弹 MK2， 不是 MK2 啦 ，RX782 啦，干红背景哈。然后它盒子使用的呢是都一样的，两个都是一样的盒子哦，只是插在一边是 RX782 哦，一边是 Combat LV 哦，两边其实反过来都是一样的哈。那后面就是两个角色的一个商品的意识图哦。那当然，你们应该是不想看盒子啦哦。这个盒子为什么要做这样一个吊卡呢？就是为了要让你放在娃娃机里面好夹啦哦。这个东西作为一个精品，就是娃娃机的一个正品啦，让你这样可以夹着哦，多多这个头戴的地方。跟旁边这边是可以压进去，然后就可以两个孔，让娃娃机的爪子可以抓夹到的地方。哦，那拉低塞一下啦，这个东西我先放旁边哈。那今天主要是介绍这一款 RX782 哈。那不啰嗦，我们就直接进入一个商品的介绍吧。噔噔，哈。那玩具的基本形式呢，就是本体一只，说明书一张。好，那说明书呢，我们先来看说明书哈。说明书呢，跟之前那款 Combat Terror B 的说明书一模一样哈。两个是共通的说明书啦，一个就是上面就是钢弹 RX782 的变形结构，跟一个下面的 Combat LV 的一个变形结构哦。因为两只它其实不用浪费太多的一个说明解说它的整体的变形，所以它就是把两个商品放成一张，节约成本之外呢，也可以让你刚好如果你没有买其中一款呢，看说明书也可以过干瘾解解腻哈、哦。啊，如果你两家拢无呢，不要紧，看我的频道也可以解解腻，好不好哈？哦，那商品的本体形式呢，就像各位看到的这个样，它就是一个很可爱的三头身的 RX782， 这应该不是二头身啦，应该三头身啦，2.5 头吗？干龟头，好吧，给你啦，青菜啦，反正就是一个钢弹的造型齁。那当然这一款你在购买它之前呢，你一定要先让自己心中有个定位，说这一款商品主要是在于它的完全变形齁，听好齁。它主要是这一款商品呢，它有搭载着一个完全变形结构哦，所以你才要去买它哦。它不具备任何的可动性哦，单纯就是一个摆着很漂亮这样子，然后跟它可以变形啊，那娘娘哦。那如果这边啊，目前我讲到这边不符合你的胃口啦哦，你就直接上页了，好不好？因为这个东西就是只有这样子而已，干啊啊那娘好。OK， 那整体就像这样，正面看就是一个钢弹 RX782 哈。那细节的刻画呢，嘛真正是干了碎娘，该有的东西呢都还是有。那基本上这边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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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是涂装，那白色部分是原色，那还是有涂装啦。然后从侧面看呢，就像这个样子，它几乎没有什么大背包，非常的空，头很大颗。比例上来说呢，你会发现两只脚的脚底板灰熊鸡多哦，这是为了因应一个变形结构的一个牺牲取舍哈。从背后看呢，你会看到很多变形结构的一些分线哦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它的一个背包，喷射背包哦，然后加上它两只这个左右，这是它的一个光剑的一个握把的一个刻画啦啊。事实上它是没有办法拿光剑的哈、哦。然后然后呢，这一只呢，我说过它并没有什么可动性啦，唯一有的可动就是它手臂这边呢是可以像这样打平的啊，明亏呀，这边可以打平的。其他完全没有，这是一个变形结构的反馈，脚可以像这样前后踢，就这样而已，这是变形结构的反馈。好，底面看就像这样子。好，那当然啦、喜欢钢弹的人啦、你应该就会想要去买这一只，因为它就光是这样子机器人的形态呢，就可以让你摆在柜子上面看，就非常的可爱。那你也可以放在你的办公桌前面这样摆着嘛，是灰熊集合款。哦，那当然大家主要是想要看的就是它的一个变形结构嘛，对不对？我说过这一款呢，它主要的噱头就是在它可以完全变形哦，经过几个简单的步骤的翻翻转转哦。至于好不好看嘛哦，2000年的商品，2000年 2K 的商品，请不要用高标去看它，好不好？
而且眼镜社其实也没有，他也不是做变形玩具起家的，他是精品，所以这样子其实已经非常之厉害了。OK， 那不啰嗦，我们直接进入一个商品的变形结构吧。首先在变形的时候呢，你可以把它分成上半部跟下半部，还有中间三个阶段。首先我们来变形它的脸，刚刚可以看到嘛，左右这边其实是可以打开的。左右打开之后呢，脸就会变像这个样子，里面就很空。这个东西就是它作为一个变形时候的一个机翼的地方。把整个脸翻起来，这一块是可以翻起来的。翻起来之后呢，这个地方稍微拉开，这边做一个旋转，闪过这个零件，做一个旋转。好，然后像这样子，先 stand by， 先 stand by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你要来变形它的整个身体，身体的部分呢，首先你要把手这个地方，这边有一个二重关节，先把它往上打，让它变这个样子。然后接下来身体这个关节再把它往上转，转到这个地方之后呢，给它多出一个相当的空间之后，这里整个做一个旋转，好，安呢。然后你会看到这边有一个很大的凹槽，没有错，就是要让你把手给它蒸进去，像这样子，塞在这个里面之后呢，这边。好，下半段的这边把它拉出来，这边是一个二重关节，这里拉出来，拉出来之后呢，这里做一个旋转，好，旋转之后呢，这个脚底板的这个部分呢，这一块零件可以把它往下压，好，让它变像这样子，压下去之后呢，这边就会变成原本是这样子空空的嘛，它就会变成像这样子，把这里填满，左右边你稍微看一下就知道，把这边填满，然后呢，这时候你就可以把这一整个脚掌的这个空间放到身体这个地方去，给它啃进去，像这样子。好，另外一边再一次翻起来，腾出空间，给它旋转稳定一下，稳定哈，来给它啃进去，像这样子。然后接下来这里把它拉出来，拉出来，二重关节旋转，压下去，盖起来，像这样子。然后呢，接下来你看到这边有一个凸点，这边有一个凹点，没错，做一个旋转，左右边给它做一个旋转，让它左跟右可以组合起来。好，那组合之前呢，你要先把这一个 RX78 的脸呢，给它塞回去这个位置，让它塞到大概像这样子。好，这样子你可以把两只脚叠在一起的时候呢，可以把它藏在这个里面，叠在一起，好，藏进去。合起来之后呢，这边刚刚那个尾翼的部分呢，你把它翻出来，像这样子，就会刚好在这个位置，就会变成飞机的尾翼，像这样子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把这两个红红的地方给它掀出来，没有错，这就是核心战机的翅膀，核心战机的翅膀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处理这个懒趴这个位置，做一个身体的中间，这个就会变成机头。首先呢，这边这里跟这里这两个零件，这边是可以拉出来的哦，轻轻拉，因为这个零件它扣的不是很紧，轻轻把它拉出来之后，因为你整个拉会整个掉下来，因为它使用的是只是一个弹力扣把它夹住而已，拉出来像这样子。然后接下来这一整块腰带的这个零件呢，把它向上翻折，你就会看到那整个驾驶舱就会跑出来了。然后这边还是会一直晃怎么办，这个机头会一直晃嘛，这时候这一块零件就会变成它固定机头的位置的零件，这边是可以稍微往后收的，然后可以把这边顶住，它机头就不会晃了，有没有？就非常的稳了，你看，就是不会晃了。这边刚好顶住之后呢，收纳起来，这边就变稳固了。好 ，OK， 那经过了几个步骤之后呢，这一款钢弹 RX782 的核心战机咧就变形完成了。那个头部的这个左右两块呢，就会变成顺势变成这一款飞机的底座。一个基座的部分，那变形之后呢，就像这个样子，它的基座可以这样放在桌上，非常的漂亮，像这样子，然后呢，近距离 detail 啦，变成核心战机之后呢，如果你自己身上有这款 RX782 的核心战机的，你可以拿出来稍微比对一下，几乎是外观来说是非常的相似的，干它碎你啊，好，然后经过了这样子几个简单的翻翻转转，就变成核心战机。好，那 detail 一下细节，飞机头这边呢，你可以看到它就这边这个地方，当然啦，有很多朋友可能会反馈说，这个地方如果做成透明零件可能会比较好一点，不过当年的商品嘛，我讲过啊 ，2K 2000年的东西，不用太去苛责它了嘛，好不好？这边它就作为一个涂装形式，
然后呢，这边这个地方哈，这个散热口的这个地方，它有额外做一些，应该散热口吧哈，它额外做一些哦细部的刻画哦，里面有一些刻线哦。那尾部这个地方呢，刚再作为一个脸的那个变形哦，头冠的这个地方就会藏在这个屁股的后面啊，这边作为一个尾翼哈，非常的稳啊。其实你在变形之后，只要你压对位置，它是非常的稳的哦。整体的形象啦哈，可以说是非常的贴近的啦。当然你不能用。说哦，它多这一块啊，多这个什么巴拉巴拉巴拉，毕竟变形的结构非常的简单，好，不能苛责它了，好不好？好，然后像这样子，好，当然呢，你在这个东西咧，好，我说过了，你作为一个机器人形态呢，你可以摆在你的办公桌或是你的房间的书房里面，像这样子，想到就给它拿出来玩，好，是一个非常不错的。好，那这个玩意儿的定位呢，你当然你也不要把它放成当做是一个，比较太复杂的变形玩具了，它就是一个很简单的小品。哦，可以让你在办公桌前面转转转转转，或者是让你带出门转转转转转，好，放在家里想到转转转转转这样子哈，哦，大概是像这样子哦。不过比较大的缺点呢，当然就是它身上的涂装部位灰熊鸡 J， 哦，那你可能在把玩的时候会有掉漆的问题哦。不过呢，因为它这个零件都是大块大块的，如果你有本事自己遮盖涂装，当然这对你来说就没有什么难，没有什么问题了，哦。那当然那可动度啦齁，就真的不高齁。作为你购买时候的参考齁，如果你觉得上述的优缺点你都能接受，那你当然去买或不买，你们各自心中都有一把尺齁。OK 啦，那今天这一款商品呢就介绍到这里了齁。当然这是我因为最近真的不知道要发什么东西了，东西真的有点多，然后时间又上班的时间比较长啦，事情比较多。所以呢，就真的没有什么时间跟各位再发东西。你会发现，有时候我可能会拖了六七天，一个礼拜才会发一支影片。以前是可能一天、两天、三天就会发个六七支，哦，都有可能，看我心情嘛，对不对？哦，那这次可能开始维持像这种步骤啦，跟我之前讲过的，就是开始步调变慢了哈，可能我不用一次发这么多了，就慢慢慢慢的哈，一段时间一段时间来给各位分享。哦，当然喜欢的人你就来看，不喜欢的人你就 next， 好不好？哈。那当然，如果觉得我介绍的呢有推坑啊，就帮我做一个转发分享啊。如果觉得干那晒呢，你就比个这样子就好了，其实没有关系哦。欢喜的喝啦，看影片嘛，对不对？哦，那如果觉得我介绍的东西是你哈比的，就点个订阅追踪吧。好啦，不要啰里吧嗦一大堆的哈。今天介绍这一款 Benesto 2000年的一个机器人大战 SD 的一个完全变形哦载具，就到这里啦。谢谢各位，努力。